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。冬春季节气候寒冷，呼吸道疾病高发，很容易得风寒。得了风寒就容易导致咳嗽，咳嗽老是有痰，嗓子里的痰吐也吐不完，痰还是稀白稀白的泡沫，怎么办？站着难受，坐着难受，躺着也难受，实在是很痛苦。那么我们的痰从何而来？中医常说，怪病皆有痰作祟，痰随着我们的气血运行，到达全身各个地方，影响到了我们的气血通畅，导致各种各样的疾病。比如很多人常有咳嗽的症状，再严重一点，有些人除了有痰吐不完，有时候稍微吹一点风，受一点凉就加重症状，觉得有痰堵在胸口，闷得慌。为了除这一口痰，大家平时是不是吃了不少化痰的药，但还是除不干净？尤其是年纪大的人，一到天气凉的时候更是遭罪。这是因为阳虚体寒了，身上有寒气，阻挡了我们身上的阳气，我们身上的湿老是不能变干，还容易聚集在一起形成痰，以痰凝造成众多疾病。对于这种情况，当然是要温肺化痰了。那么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秘方，化掉全身之痰。下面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适量的陈皮，陈皮性温，服用之后就有很好的通气健脾、解疟化痰，还有止呕等作用。如果出现咳嗽痰多、食欲不振或者消化不良等的胃部疾病的时候，将适量的陈皮泡水喝，可以很好的促进身体恢复健康。第二，美容养颜。橘子皮中含有大量有利于身体健康的维生素 C 以及香精油，可以将橘子皮晒干之后和茶叶一起服用，这样冲泡服用，不仅能够起到提神通气的作用，同时还能够令气味更加的清香。另外，服用陈皮之后，能够很好的将体内的毒素排出体外，这样能够更好的促进体内内循环的协调，皮肤也会越来越好，人也会越来越漂亮。第三，如果身体出现了感冒，并且伴随咳嗽的情况，可以将新鲜的陈皮放入锅中，用水煎煮，随后加入少量的白糖服用，这样不仅能够帮助身体发汗，同时还能够快速令身体恢复健康。陈皮所含的挥发油有刺激性被动祛痰的作用，使痰液易咳出。陈皮煎剂对支气管炎有微弱的扩张作用。陈皮清洗干净之后，控水捞出，先放入盘中。接着准备一个罗汉果。罗汉果是一种功效食物，有利于我们身体健康。最常见的方法就是把罗汉果泡水饮用。那罗汉果泡水的功效有哪些呢？第一，可以清咽利喉。罗汉果具有清咽利喉的作用，特别适合平时讲话多的人食用。如果你咽喉感觉不适，可以每天用1/3的罗汉果开水冲泡饮用。罗汉果还对慢性咽喉炎有帮助，慢性咽喉炎患者可以每个礼拜服用一个罗汉果泡茶，对嗓子进行保养。第二，可以降血糖。罗汉果虽然是甜的，但它却不产生热量，因为这种甜味来自于三铁化合物，非常适合糖尿病、高血压等不宜吃糖的人群使用，还可以起到一定的抗癌作用。另外，罗汉果中的糖带还具有降血糖的功效。第三，可以清热凉血。因为罗汉果性凉味甘，它还有清热凉血的作用。对于痰热、咳嗽、肺热等热病患者，起初或者后期用罗汉果泡水，可以清热泻火、生津、止咳、止痰、化痰。罗汉果清洗干净之后，把它捏碎放入碗中备用。现在把陈皮和罗汉果放入锅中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盖上盖子，
开大火煮开，再转小火煮上20分钟。这个时间我们来准备一个苹果。俗话说，1天1个苹果，医生远离我。苹果具有多种祛病养生的功效，还是美容养颜佳品。苹果中含有葡萄糖、果糖、蛋白质、脂肪、维生素 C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E、磷、钙、锌，以及苹果酸、柠檬酸、钾和钠等等。另外，苹果所含的营养既全面，又容易被人体消化吸收，适合各类人群食用。苹果的功效有以下这些：第一，苹果中的果胶和纤维素有吸收细菌和毒素的作用，能力肠止泻，需每日早晚空腹各用1个苹果，就可以见效，治疗水泻。用半成熟苹果适量，加水煮汤，连制一起服用。第二，可以预防糖尿病。苹果所含的果胶能防止胆固醇增高，减少血糖的含量。适量食用苹果，对防止糖尿病有一定的作用。第三，防止高血压。苹果含有较多的钾，较少的钠。苹果中的钾能与体内过剩的钠结合，使之排出体外。第四，可以增进食欲。苹果中所含的溶解性磷和铁，利于消化和吸收。第五，可以防治贫血。经常吃苹果还能增加血色素，使皮肤变得细白红嫩。用苹果治疗贫血，可以生吃，也可以烤熟吃。第六，可以减肥。苹果中含有大量的维生素苹果酸，能促使肌醇人体内的脂肪分解。经常食用苹果可以防止肥胖。第七，苹果煮水的功效，还可以理气化痰、和胃。喝水是一种可以抗氧化的特色饮品。苹果这种水果加热之后，它所含的多酚物质会大量增加。这种多酚就是天然的抗氧化成分，人体吸收它之后，不但能够降血糖，还能降血脂，更加可以清除人体的自由基，能够有效地提高身体的抗氧化能力，也能防止身体各个器官的老化。现在锅中的陈皮和罗汉果也煮好了，我们把这些渣全部捞出来不要了。朋友们、家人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帮忙点一个免费的 like。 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美食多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现在这个视频就辛苦您帮美食多点赞转发一下吧，然后再把苹果放入锅中，继续煮上10分钟的时间。10分钟之后，这个苹果已经煮得软烂了，味道闻着非常香甜。现在就可以关火，将它盛入碗中了。这道汤特别适合现在的天气饮用，来上一碗，浑身都暖暖的，特别的舒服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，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！